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今天我们来讲拍拉虚的拍肘窝。心肺有邪呢，沉于两肘窝。拍肘窝这个位置呢，它是有很多好处的。肘窝这里呢，也是我们手臂上的一个大关节，肘关节，然后这样去活动。活动以后呢，你就知道你这个窝在哪里。拍肘窝呢，先拍左边，再拍右边。拍多少呢？你平时保养呢，拍个49次就可以，每天要坚持做一遍，然后可以拍100到300次，这都属于保养的。那你要说我想调一调呢，比如咳嗽或者是不舒服的想调一调，那就要300次往上走，你可以拍多一点。甚至特别严重的拍肘窝，我们就一下子拍个15到20分钟。有的人这个地方拍出来全部都是黑色的、紫色的那个痘痘，全消了以后呢，这个嗓子不舒服的就会非常好。这就是说，它把我们的唇的这些毒啊、邪气都给它排出来。好，这是拍肘窝的，给大家讲一下你怎么用。那我们主要还给大家讲平常的保健，因为我建议大家每天做49次或者做100次，不需要多，需要的是你坚持能做多长时间，是吧？坚持的时间越长越好，坚持1年2年，有的人跟着我都练了7年8年，这个下来以后呢，收获是非常大的。好，把手撑开，先拍你的左侧的肘窝，好，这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这样拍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用你的实掌也可以，空心掌也可以，自己想，你用哪一个舒服你就用哪一个。刚开始你的力度可能轻，有轻到重，自己去定。伸直，拍完这个要换右边，拍完了又换右边，这样一样的。实掌或者空心掌都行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拍肘窝。下面呢，我喊着口令，带领大家练习一遍拍肘窝。拍肘窝，口令版，预备，手伸出来，拍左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好，来右边伸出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拍肘窝。大家可以看完了以后呢，每天跟着我的口令练习一遍，坚持去做，那你的收获呢会越来越大。这节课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左上角关注我，下期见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调理我们肺的。像有一些人经常感觉到肺气不足啊，尤其是现在有些人感觉到肺上长了一些小结节、小囊囊，包括肺部舒服的家人们，我们都可以平常的、日常的自己给自己呢来去调理、保养。那我们坚持去做呢，可能你这些问题呢就会迎刃而解。好，下面呢大家来认真的跟我来学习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特别简单，大家可以点赞收藏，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或者朋友。因为现在我们的肺呢，是需要好好的保养和调养的。就2个动作，第一个呢就是用手呢推我们的肺经，第二个呢是拍肘窝。这2个动作呢非常的好用。好，下面我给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站在这里做，也可以坐在这里，这2个姿势呢都行。坐在这里的话，坐好，把你的手呢自然的放下来，这个手呢放到我们的
大腿上面或者膝盖这个位置。你放下来以后呢，你这个地方，哎，它是不是很自然的就放松了？那我们在放松的情况下，你去推，你就很容易就给它疏通开了。好，放好，然后从我们的锁骨这个位置，锁骨外侧，好，与我们肩膀这个地方开始，从这个位置，大家一定要看清楚，是锁骨外侧这个位置开始往下。好，把你的大拇指翘起来，大拇指这样画一条线，哎，正好过来，从这个地方开始推。手放怎么放？手不是这样放，也不是这样放，而是你的小拇指的外侧，好，放好立起来。好，这样来，从这个位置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这样去推，6、7。你在推的过程中呢，你感觉到，哎，这个地方慢慢的就开始发热了，然后感觉到慢慢的就通了。但你推到感觉有疼痛的地方，可以稍微多推一推，按压一下，多推一推。好，这个动作呢，大家可以做100次。做的太少了，它其实作用也有，但是不是很明显。我们既然给自己调理，让自己的肺变好，让自己的不受痛苦啊，那我们就多做一点。好，大家对自己的身体调理一定要干什么？我常给大家讲的，要花时间、花功夫。如果说你手上的功夫厉害，你花的时间就短，你做的次数就少一点。比如我给你推个几十次、20次、30次，那顶你自己推个100次，因为我手上有功夫啊，我知道怎么推，让它很快就开了。好，咱们统一大家推100次。好，推完了以后呢，再抬抬，这个手臂呢是很轻松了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感觉两个是不一样的。大家做到这里呢，一定要试一试，看看是不是张老师说的那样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步。第二步呢，就是拍我们的肘窝。一般情况下，你把这第一步推完呢，你就会感觉到，哎，你这个位置呢，肺啊这个地方感觉到很轻松，呼吸呢也感觉舒服。如果嗓子里面再有痰啊，然后不舒服的，哎，会感觉到更加的轻松。好，这是第一步做，第二步就是拍肘窝。拍肘窝呢，我们可以把手也可以这样放着，或者伸出来就行，这样去用你的空心掌也可以，我说实掌也行，根据自己喜欢用哪一个就选哪一个。好，这样去给它1、2，拍的时候呢，力度要适中，力度适中，慢慢的去拍。我们不需要用很大的力，你使很大的力气去拍一下，可能打在表皮上透不进去。我们把手放松，手腕、手臂全放松，这样1、2，这轻轻的就透进去了。然后你这样慢慢的，不用太大力，慢慢的去拍，一下一下。这个什么？你这个力气一定是有力还有气，这个气呢就慢慢的透进去。拍打呢可以拍多少？拍49下，也可以拍100次，根据自己的情况。好，把这个拍完以后呢，再试一试，两个胳膊呢，感觉又不一样了，这个更加的明显了。好，做完左侧呢，右侧一定也要做，还是从我们的锁骨外侧这样去推，手放好，立起来，推100次，放松，就很自然，很放松，自己也不累，然后呼吸也不喘，这样的话你的调理呢效果才会更好。好，有肺结节的或者是肺不好的，咳嗽啊、嗓子不舒服、有痰的家人们，就按这2步去做。好，推完第一步、第二步拍。好，这个调肺的方法2步走教给大家了。大家学会了以后呢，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私信张老师，也可以在下面评论。一定要关注我，别把我搞丢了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今天呢，我为大家讲的是调理我们的胃呢，像你的胃不舒服啊、胃痛啊、胃胀呀、胃酸呀，还有一些人呢，吃完了一点东西就感觉到在这里顶着，有的人甚至往上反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都要去好好的养一养你的胃了。脾胃呢，是我们的后天之本，是生气血的，它来消化我们的食物，
把手中的水谷精微生成气血，运送到我们的全身。当你的脾胃不好了，脾胃变差了，那整个人的身体呢肯定会出问题。我们有一句话叫讲，这个人还能不能给他调理好，就看看他有没有胃气。如果没有胃气，那你这个人呢问题就很难调理。有胃气就很容易调理，无胃气则亡，得胃气的则生，就是这样来。那我们要调理好我们的胃，调理好我们的脾，怎么做呢？遇到上面这些胀啊、痛啊、不舒服啊这些问题，我们来给大家讲一个特别简单的方法，就是把你的大腿前侧这个地方呢全部给它疏通开。大腿前侧呢有我们的胃经经过的这一段，我们去来用手可以掌根可以先推一下，推一下呢，看看你这个大腿前面哪个地方是堵的，哪个位置呢是痛的。我们的重点是把你堵的位置、痛的位置给它疏通开，痛则不通，通则不痛，我们一定要疏通开。好，如果你现在胃正不舒服或者正在难受的，那就赶快去疏通大腿这里，先做一侧，然后再做另外一侧。好，我们先做左侧，先用手呢轻轻的推一推，这样推呢是为了找一找你哪个地方堵，这个地方有没有疼痛点，把你经络上面的堵着的，然后呢疼痛点给它疏通开，它就能帮你快速的调理。好，先推个几遍，自己定，做个8、9遍都可以。你觉得做几遍舒服，你就做几遍。好，推完了以后呢，我们也找到疼痛点了，我们可以在疼的地方呢，用手呢可以轻轻的给它多按一按。好，按揉通开。好，有的人呢特别的堵，那我们轻轻的一按就疼，那你力度呢慢慢的适中，慢慢的加力。好，也可以这样用点力去给它做。胃不舒服的家人们，那你做这个动作做的时候呢，就开始有一些怎么样，感觉到胃开始蠕动了，越做越舒服。一直做了以后呢，有的人会打嗝，你做到打嗝，说明你做到位了。把嗝一打，你整个人就会好了，特别是胃寒的，做到打嗝，来继续推。一般情况下，大家再做个3、5分钟，你的效果呢才会更加的明显。好，把疼痛点多给它重点做一做，像我这推的，它没有什么疼的。好，把你的左侧做完了以后呢，要做右侧，也是一样的。好，大家先跟着老师去用手来做，在你用手做的过程中呢，同时呢，把你的手呢也是进行了一个锻炼，推下去，疼痛点，好，2个都推，推的整个人去干什么？胃蠕动，你感觉不舒服呢，越推胃越舒服。在看视频的家人们，有现在胃不舒服的，抓紧时间跟着老师来一起。那我们2个腿同时做可不可以？可以的。好，2个手这样去推。你的胃不舒服呢，是需要每天去给它推一推保养的，比如每天推个3、5分钟，你会越来越好。身体是需要靠养的，我们不能说，哎呀，老师我就做这一次，以后就不做了，那你的胃还是不好，对不对？要是你的胃现在特别的难受，或者是疼啊、想吐啊这种情况，那我们可以把你的腿呢这个位置多推一推，推个15分钟左右，然后推到一直这个地方变舒服。这是什么呢？这是急的时候呢缓解我们的问题。那我们平时呢是保养3、5分钟就够了，我们就这样不用太大力去保养。这个方法呢给大家讲的比较多，也比较啰嗦，希望大家认真听，因为你把这个学会了，它可以帮助你养你的胃，胃养好了，你的身体很多问题就慢慢的变好了。这个方法真的很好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学会了的家人们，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也可以私信我，或者是在下面评论。好，谢谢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。
今天为大家教一个坐在这里调气的方法。气不足呢，会导致你失眠多梦，还有人的气短，感觉容易疲劳。早上刚起来，还没到中午呢，就整个人呢非常的疲劳，天天昏昏沉沉的，那与我们的气不足有关系。气足了，那你的身体才会好；气足了，你的气血才会好。下面呢，跟着老师一起来认真的学习。可以把这个视频呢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出去。首先呢，我们找一个凳子，然后呢身体坐好，把双脚呢往前伸一点，把你的膝盖不要弯90度，然后大于90度即可以。然后整个腿放松，身体保持正直放松的坐好就可以，整个人最舒服，不要歪歪扭扭啊。坐正，坐正了以后呢，把我们的手慢慢的落下来，放在你的大腿根这个位置。好，放好。先调整呼吸，可以把舌尖抵上颚，放松。吸气，鼻子吸，吸气，肚子向内收。呼气的时候，肚子向外鼓，一定要记好。吸气，肚子向内收。气吸满，肚子也收紧了。呼气，肚子向外鼓。气呼完，肚子也鼓出来了。大家一定要把这些记好啊。好，来，我们下面看手上的动作。肚子吸气，这都学会了。好，吸气内收，呼气向外鼓放松，气往下沉。好，配合手，来吸气，手掌慢慢往上拖，边吸边拖。好，拖到我们的锁骨这里啊，放松，自然拖到上来就可以，大概锁骨平齐的位置。好，气吸满，稍微停顿一下，呼气，手翻掌，慢慢的往下按。呼，鼻吸鼻呼，舌尖一直抵上颚。好，再来走，吸气，呼气。好，再来吸气，呼气。好，吸气，一次比一次的缓慢、匀速、深长。呼，一吸一呼是一次，我们来练习9次就可以。你每天起来以后呢，坐在凳子上或者坐在床边，然后练个9次就行。这一般情况下，对于我们站在这里不舒服啊，或者想坐能练习的家人们是非常好的。好，大家练完以后呢，整个人呢就感觉神清气爽，气也足了。我们在练的过程中呢，呼吸的口里面会有就是口水，叫津液。这个津液呢不要吐出去。我们有了，尤其是早上起来空腹练习的，把这个津液干什么？吞到我们的肚子里，有津液就吞进去，可以用舌头搅一下，搅完了以后呢，分3口吞进去。好，它一个可以帮助我们阳胃，另外一个吞进去以后呢，可以入肾，来帮助我们强肾，增强你的肾气。那肾气足了，你的气会更加的足。这个方法呢，大家去练习。一般情况下，你要坚持半个月，你会得到很明显的改变。有的人可能快2、3天就能感受得到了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包括你的收获，可以在下方评论和老师讲，也可以私信老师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调理我们手脚冰凉、怕冷、晚上睡觉呢躺在床上暖不热被窝，而且呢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好觉、失眠多梦的这个方法呢特别的简单，你跟着我学习呢，听一遍，跟着练一遍，你就会做了。你坚持去做呢，效果呢是非常好的。好，我为大家讲解和示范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坐在这里练习，
也可以躺在床上去练习。做这个动作呢，我们要把你的双手搓热，手搓热以后呢，我们放在你的肚脐下方。肚脐下方这个地方呢，有我们的气海关元。关元它的作用呢是很大的，它听名字就是关嘛，元是我们的元气，关着我们的元气，对吧？那我们这个位置还叫丹田，丹田呢是气比较足的地方，再加上气海。总之来说呢，我们把手放到这个位置，让它气呢去给它调动起来。调动起来以后呢，它可以来润养你的全身。那我怎么样去调动呢？把手放好，可以上下，就是往上一点放下去，上下的推，这样。一般情况下，你做个30秒或者1分钟，你就感觉到从你的骶骨、后背这个地方开始发热，慢慢的是往你头上走，慢慢的全身呢都会热，这样去做。有些人呢体寒比较严重，刚开始做呢可能不会发热，但是呢有些人感觉到全身冷，越做越冷，这个不要停，一定要坚持去做，把你身体的寒气呢全部都给它排出来，排到身体以外呢，那你就是身体就变得越来越暖和了。好，这是上下，当然我们左右的话也可以，就是左右推也行。一般情况下，上下你往那一躺，上下做是比较舒服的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坐在这里上下也可以。那我们还有一个办法怎么做呢？就是往内按一下放松，就是你把它手挤一下放松，挤一下放松，这样往内，然后这样去看震动。这个往内震动呢，它也是非常好用。你这个轻轻一震动呢，它直接可以穿透得到你的后背的骶骨这里，那直接的把我们整个气呢都调动了，气调动起来，然后去往你全身的循环。一般情况下做一会儿，哎，整个人还是跟刚刚我说的一样，全身发热呀，手脚都是暖暖的，都是非常好。好，如果说你有怕冷啊，躺在床上怎么都睡不着，睡觉睡不踏实的，把这个在睡前做一做，做个3-5分钟，或者做到全身暖暖的。做完了以后呢，那你一个晚上都是非常的热乎，那你睡觉呢睡得特别好，睡觉好了，那你整个人的精神状态也是非常好的。这个动作呢非常简单，所有人都可以练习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可以私信张老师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调理失眠、多梦、躺在床上呢翻来覆去睡不着觉的方法。睡眠不好呢，会严重的导致你的气血不足，气血不足呢就会引起我们身体的各种各样的问题，比如容易疲劳、皮肤变差、没有精神、没有状态，以及很多人的怕冷、怕寒，然后淤堵啊，都与我们的气血有关系。那么你要想你的气血充足，一定要睡好觉。失眠多梦的家人们，把这个视频呢可以收藏起来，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。今天这个方法呢非常简单，跟着我一起来学习。把你的手拿出来，找到我们的中指。中指呢找到了以后呢，我们从手指的指根向你的指尖去推，把另外一个手的大拇指拿出来。好，从你的指根这个位置开始向指尖这样去推它。好，推。如果说你胡思乱想呀，做梦比较多的，更适合推这个方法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大家睡觉的时候往这一躺，可以把手放在这里，这样去，心里默默的去数，做够300次。做完300次以后呢，换另外一侧的手指，也是一样，从你的指根用大拇指这样滑动，1、2、3、4，也是做够300次。如果说你在做的过程中，做着做着睡着了，那不管你做多少次，不管做到哪一个手指，都要
不用管它，就睡觉就可以。或者是你坐着坐着困了，那是一样的去睡觉。我们的目的呢是让大家睡好觉。以前呢很多家人练这个方法特别好用，说老师我坐一坐就困了，那我没有做够怎么办？没有做够也不怕，只要能睡着觉就好好的睡觉。坚持去做呢，每天做300次，每天去练习，那你一些顽固的失眠呀，怎么调理都没有得到改善的家人们会越来越好。把你的失眠调好了，睡觉质量抬高了，气血足了，那你各种问题呢就迎刃而解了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，也可以私信老师和我进行交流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。你现在呢，是不是感觉到你的嗓子会出现不舒服？有的人感觉到嗓子这里发紧，有的人感觉到喉咙里发痒，想咳嗽，咳痰又咳不出来。还有一些人呢，感觉嗓子里老发劲，甜甜的，完全的不舒服，很难受。像这个季节呢，就是我们嗓子的问题多发的，而且呢，我们的肺呢也会出现干燥的。我们要吃一些白色的，比如银耳，还有百合、梨，然后煮水多喝一喝来润肺。润肺了，对于我们的嗓子呢是非常好的。同时呢，咱们自己还可以给自己去进行调理。下面呢，我给大家教2个小方法，大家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，一起来做。有这一方面的人，有需要的家人们，可以认真的把这个视频学一学，也可以呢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出去，帮助更多的人呢解决痛苦。第一个方法呢，就是找到我们的锁骨，锁骨对着这个窝，这个窝呢有个天突。天突这个位置呢，就是专门调理我们嗓子不舒服的，像上面说的咳嗽啊、发痒啊、发干啊，然后有痰咳不出来呀，都可以用来调理。把你的大拇指对着去轻轻的按就可以，不要用力，慢慢的在这里按揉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做个3-5分钟，你这个嗓子呢就会很舒服。而且呢，做完了以后呢，再用手来捏一捏天突这个位置，看看有没有结节。有以上这些问题呢，这个地方捏着有小硬包，或者有一点小结节，一点一点的，那我们轻轻的把这个小堵的小结节给它慢慢的揉开，这样捏着揉一揉。好，这个做完以后呢，那我们下面要做什么？要用手从你的脖子这个地方轻轻的拽它，就像揪痧一样。这个不需要用力，你只需要把手呢轻轻的捏着你的皮肤，慢慢的滑动就可以，就这样去拽。你拽它呢，它能出痧是更好的，它如果不出呢，也不用刻意。好，当然你拽完以后会很舒服。中间这个拽完，左边好这一侧也要去做，可以换个手。好，这样一直做到脖子这里。好，这是第2条，第3条在右边，也是1、2、3、4、5， 1、2、3、4。有的人呢，可能上火比较严重，嗓子疼的比较厉害，一拽这个地方就开始出了3道红红的，那就出痧了，很正常，它自己慢慢会消的，自己不要用力，慢慢去做就可以。大家根据我的方法去做，那你的嗓子很快就舒服。坚持做个2-3天，嗓子不舒服的问题可能就好了。有的人比较严重，多做几次，再配上喝一些秋梨水啊、百合、银耳水啊，都可以。好，有关嗓子的问题呢，也可以在下方评论或者私信老师进行交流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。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半夜起来上厕所起夜比较多，有的人呢一晚上跑个7-8次，有的人可能3-4次。你一般情况下超过2次以上，你整个人的睡眠呢都受到很大的影响。影响了睡眠，会导致我们身体呢出现很多问题，比如气血不足啊，或者是皮肤灰暗呀，各种问题都与我们的气血有关系。当然，你想要你的气血好，一定要睡好觉。那么今天呢，为大家讲的就是解决你晚上老起夜的问题。晚上老起夜呢，一个是睡前喝水喝的比较多，就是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肾气不足，固摄能力下降了。那我们要提升你的肾气，增强你的固摄能力，就要做什么呢？去做我们的小指运动。小指运动呢，是我们的管肾的。
而且呢，小指这个地方还有个液尿点，从这里1、2、3，第二个中间这个关节上面有个液尿点，是专门来调理我们晚上起夜比较多，晚上起来上厕所尿尿比较多的。那我们怎么做呢？把2个手指打开，好，勾在一起，把中间的，把中间2个正好相对，好，相对勾着，勾着呢，然后向两边拉开，稍微用点力，停顿个3秒钟，好，放松，放松完了以后呢，再拉开，好，停顿个3秒钟，再放松，好，再拉开，再放松。大家没有事了，坐着就可以做。或者是躺在床上睡觉之前呢，就可以做一做。我们每次呢做个36次或者49次都可以，坚持拉一拉呢，你就会感觉到你的后背就开始发热了，然后尤其是我们腰命门这个地方发热，慢慢的全身都是热了。坚持做，当然我们还可以锻炼，用你这个小指啊去勾一勾、拉一拉、提东西啊都可以，也是一个日常锻炼的方法。总之来说呢，每天坚持拉手指，疏通我们的小指。锻炼我们的小指，刺激你的液尿点，增强我们的肾气，晚上起夜呢变得越来越少，有7、8次变成3、4次，3次变成2次，2次呢甚至变成一觉睡到天亮，不再起夜。那睡眠质量好了，你的气血足了，身体也会越来越好。好，这个方法呢就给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或者私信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调理上火下寒的方法。上面火呢容易嘴干、嘴裂，还有上火、鼻子不舒服、眼睛不舒服的家人们一定要好好的调整。那么下面呢就是手脚怕冷，然后脚冰凉、腿冰凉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把你的腹部沟给它打通。腹部沟通了以后呢，那你的中焦、下焦它自然而然就通了。这样的话，你的水和火能交融在一起，就可以得到很好的滋养，就不容易上火了，也不容易干了。在这个季节呢，大家比较干的家人们可以来试一试这个方法。首先呢，我们找到腹部沟，腹部沟呢往下坐，就像扎马步一样，这个往下这有个窝，这就是我们的腹部沟。或者抬腿的时候呢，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腹部沟，这里面也是脾窝。好，我们把2个手呢可以握空心拳这样，然后去用拳敲打，这样抬开，这样1、2，每一次落下来就自然的震动到里面去。好，去给它敲。然后也可以把我们的用手掌来对着这个腹部沟这个地方，1、2、3去给它拍打，拍打以后呢，也是慢慢的震动到里面。然后我们敲到的时候呢，身体做什么？自然的放松。你站好了以后呢，两脚分开，身体自然打开，这样1、2、3、4。如果你的嘴呢干裂、上火比较严重的家人们，现在比较难受，可以每天呢敲个100次，或者多敲几次都可以。要是平时保养的话，做个49次都可以，根据自己的情况也可以做到100次，数量呢自己来定，身体敲完以后舒服就可以，好，很自然。把它敲通，刚开始敲到的时候这地方比较痛，力度轻一点，慢慢的加力。有的人敲完以后，出现了青色的、红色的痧，或者等个2、3天，或者不疼了再去敲，把痧消了再去敲。好，总之来说呢，把你的腹部沟通了，中焦和下焦都通了。那么你是上热下寒的症状呢，就会得到很好的调理。每天坚持做一做。大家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，或者是私信我，和我进行交流。谢谢。